非常感恩导师，感恩天地，感恩大家。然后我很开心呢，我们又再次的齐聚一堂，共振这个非常美好、幸福的天地宇宙间的能量。我们今天呢要导读的章节是第二章宇宙偷袭身。那在修行当中呢，追求一个通或者是开悟，这一些呢，这些功能呢，我想呢是很多人追求的目标，但是呢，古往今来又有多少人真正的能够通往幸福快乐？那在我们开始今天的导读之前，我们要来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导读的这本书以及这本书的作者太阳圣德导师，然后邀请美华姐为我们介绍这一本书，还有介绍太阳圣的老师，请你拿起前面的麦克风，谢谢。老师，大家好。好。好奇生命密码，一本生命之钥匙，解开你我千年迷惑，解开生命秘密，即得重生乐趣。量身塑造太阳般光彩，收获宇宙丰盛祝福，道出浩瀚星空。殷殷期许，引领拾起宇宙能量，改变生命地图，诚意光的祝福，启动生命奇迹。在你开启本书密码的同时，永恒生命的智慧与灵气即将一一被展开。持有本书能量，生命给予圆满，轻松拥有密码之妙，解开所有的难题。潜意易懂，告诉你。光的神秘作用力，令你事事如意。作者：太阳圣德导师。导师的作者简介：他主修电机工程，现旅居美国，自幼喜学宗教真理。14岁时由耶教入门，开始几十年的心灵追寻之旅。涉猎包括佛、道、儒、耶、密。2005年，奇异恩师弗洛德基开启了灵性管道，超越身心灵疆界的藩篱，使其灵性层次有了突破性的跃升。近年来，致力为人们解惑，提升心灵素质，是位深受敬重与敬爱的身心灵咨询导师。在身心灵领域者有多本华文和英文书籍，读者遍布全球。其在世界各地无数次巡回演讲中，举办各类主题的培训课程，接受到广大的回响，无数人因此扭转了命运，获得真实丰盛的人生。目前为天元文化咨询顾问机构负责人，美国催眠师协会认证催眠咨询师，全球超越生命密码系统精神导师。谢谢，好，感恩我们给他给王琦一个掌声，谢谢。好，好像读到那个这本书呢，还有读到导师的简介呢，都蛮开心的这样哈。然后请美华姐来分享一下，她接触了超级生命密码系统之后啊，她的一些种种的体悟啊。还有啊，我觉得他好认真哦。其实他参加2个以上的精英会，还有白天的也有晚上的哈。那我觉得他，我现在特别跟他相认一下，因为我觉得他跟上个礼拜是有一点不一样。那有些家人真的是，这是一日不见如隔三秋，那就会有一些不一样的能量要进。我觉得他也是越来越年轻，越来越可爱这样子啊哈。然后请他分享一下。送给我们是《千年之约》的书，然后我放在家里大概半年，大家都没有看。然后有一天我就这样，因为每次都在我的书桌前面，那有一天我就翻翻翻，然后一看以后就觉得蛮喜欢的，然后就在大概我10月7号，那我就，哎，那个美华姐我比较小声，靠近一点。哦，这样可以吗？然后我就是在12月7号的时候。
我同学传给我那个就是有金会的住址，然后就去泸州了，因为有时间许可。然后去到那边以后，那边能量很强啊，那我就去那边，我觉得蛮喜欢的。然后就进去以后，我就觉得蛮开心的。虽然我家到那边蛮远的，可是在我去了那边以后，就觉得说每到这个星期四，我就满心欢喜的，我就想去。然后就有跟那边的家人，他们有去花书，我也跟着去了。前阵子都还不错，那因为我脚比较不好，可是我就觉得说跟他们去的时候，花书让我喜悦，我就无法形容。然后后来就因为脚比较不好，麦克风越来越远，再把它装回来。然后因为好像那时候就是脚比较不好，就没去。可是我尽量机会都去。然后还有就是说，网络直播那个网络直播的现在很好，都有网络直播，一些个人的机会我都有看，一些都有看。那我就觉得心里面很舒服啦。那我每次跟人家共振以后，心情就很好。那我就说我会继续的来，然后跟大家共振，感谢大家，谢谢。谢谢谢谢美华姐的分享，感恩。好，然后今天呢，还有看到傅真，来跟我们共振哦。那傅真哦，很棒哦，现在是那个新店基因会的主持人。有没有觉得现在能量不一样，更加的美丽哦，漂亮哦？好，请傅真为我们分享。老师好，还有主持人们好，还有家人们，大家晚上好。好。我想，那我来分享一下，就是自从七月份开始，那主持新店的精英会，虽然真的是新生，很紧张，可是就是认真给我一个机会这样学习嘛。对，所以我觉得，从这个主持以来哦，我之前8月26号这个票，我本来没有想说要设定多少，可是那自从接了之后。我就觉得说，好，我要起码最少要就是一台游览车嘛，那要把它坐满。那每天在做心法的时候，我都会跟太阳公公祈求，就是说要让我们新店精英会坐满。就这样说着说着，真的现在就已经迈向第二步了。对啊，这是我之前真的不敢想的，对。所以我觉得，真的有愿就有力，然后呢，有祈求就有这样的一个，对，天地就真的这样帮忙。所以我也希望，到8月26号以前，我们的第二部车也可以坐满。所以现在就是还在努力当中这样子。对，以上谢谢。好，谢谢傅真的分享。那其实我们在超马系统里面呢。我们经常都可以领略得到天地所带来非凡的祝福。那既然是这样呢，其实这个愿呢，它可以发，可以呢，可以更大一点点。为什么呢？因为呢，看起来是好像是我们在圆梦，那事实上呢，是天地一起跟我们在作用。那所以呢，这个梦想舞台呢，或者是所规划的任何双关语自强活动。其实都是让我们借势练心的一个好机会，可是在我们让大家一起共振的相互共振的快乐里面呢，就可以感受得到天地的祝福以及宇宙的礼物，它在里面哦。所以呢，期许这个新店的基因会呢，到时候跟我们一起到8月26号的这个场次里面呢，希望是舞台游览车。是不是哈？那你看呢、啊，在回来的时候，那个能量啊，交错啊，纵横啊，那是多么的美妙，这样子。好，谢谢。然后我们呢，今天要导读的章节是第二章的第7段。好，那我们从梅烟，请梅烟呢为我们导读第7段、第8段。感恩。但在无限的宇宙里。那不只是3次元、4次元，甚至10次元就可以讲完的事情。这就是为什么在和 Frank G
聚会的课堂里，有时候他很难用人间的词语去把某种理论讲得清清楚楚，他只能用我可以理解的字眼或相似的声音，将这些宇宙中存在的东西传达给我知道。因为分居列举出了许多新的理论学说和观念，在我这个主修工程背景，而且一切讲数据的人来看，理解了人间现在所有了不起的科学发现，在宇宙中只是微不足道的发掘其他星球的科技历史而已。分居在课程中告诉我，严格说起来，地球上的人类其实就好像机器人一样，今天给他灌进某个软体，他就会做出某个判断行为，或者会有某些发明。自古至今，所有的发明家和伟人都是被上天宇宙允许而下凡到红尘中来完成他们需要完成的使命。究竟他们是否有非凡的聪明才智，能够发明出那么多伟大的东西呢？其实发明出来的东西只是用他们正常身体所做出来的结果，但在发明的背后，这些发明家其实就像是机器人一样，只是来地球完成他们这一生需要完成的事情而已，许多灵感均是已设定的。感恩，谢谢。好，给梅玉一个掌声，谢谢。字正腔圆，我念得非常好。然后请梅烟分享。感恩导师，感恩超级生命力量，感恩殷琦主持人，还有感恩在座的所有家人。我今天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感到富足。今天是大学放榜的日子，那儿子呢如愿的考上台大。我要跟各位分享这一段心路历程。我的儿子呢跟我是关系真的是很紧张，紧张呢到那个张力可能稍微一碰就破了。但是我们彼此是这么相爱的一对母子，你们真的很难想象会去彼此攻击，而且是说的话都会让彼此很心痛。孩子哭，儿子哦，到高中了还在哭，妈妈也哭。但是我常常就是祈求老天爷，他让我能够解开这么难解的一个问题。但是其实我用尽了各种方法，其实是没有好的结果。那在我去年的七月二号第一次参加了超级生命密码爱与感恩的大型分享会，当天我就告诉我自己，我一定也要像台上的那些分享者一样，可以改变我自己的那么紧张的亲子关系。所以我从那一天开始，我非常的努力，因为我真的好想要改善这么痛苦的一个心境。就这样子我学习了到目前为止是一年一个月，其实当中反反复复，顺境逆境，很多境都来考。尤其是到一月六号七号参加了大阪跟印爱生活精进营导师的款款申请的那一次的这样的一个单元一个主题里面，我写了一封长长的信告诉儿子我是多么的爱他，告诉他我们现在所面临到的问题我们一定可以找到解决的方法。从一月六号开始，其实我们的关系应该算是往前迈进了非常大的一步。那就这样子，儿子在高中的时候，其实他的同学常常问他的问题是，你不是每天都在睡觉吗？怎么可能得到杰出市长奖？他在高一高二有太多科是不及格的，而且他几乎每天去学校他都在睡觉。后来我才知道，原来那个是孩子的能量场真的是太不足了。
我透过太阳心法，透过玫瑰心法，透过我自己努力的去累积我们的德资粮，慢慢的境就转了。尤其孩子告诉我，他在107年5月的时候，他才真正的读书。当我听到他这段话，我听了好心痛。他说他每天在学校发呆5个小时，一个这么聪明的孩子，居然让他高一高二，让他高三上学期整整昏沉了2年半。5月6月，孩子认真了2个月，在这2个月当中，我仍然想尽我用尽我自己能够用的力量，我用每天观想太阳心法，我用玫瑰心法，我用我自己一切可以用的能力跟时间。在今天，孩子告诉我说，他如愿上了台大。其实我真的非常非常的感恩。今天要不是超级生命密码，其实我们的亲子关系，我不知道要用什么解药来解这打得这么紧的时节。我今天真的非常非常的感恩。今天要不是我在路上接到了一张导师的活动 DM， 而且我是这么有福气的伸手去拿了这张 DM， 而且我告诉我自己，我一定要，那种决心真的不怕任何困难。因为身为一个母亲，真的很想要把自己的孩子好好的教养好，让他以后成为对社会有贡献的人，这个是我最大的愿望。今天我真的可以这样子的完成我们的第一个阶段。那我同样的，今天也期许我自己，这个阶段是一个新的开始。我要在超马当中，我要更努力，因为孩子毕竟是我生养的，我一定要尽到身为一个母亲的责任，让一个孩子能够为他自己的生命做最大的一个贡献。因为这样子，我觉得我自己才是真正的有把超马的精神发挥到极致。因为人家都说家人是最难度的，我真的好希望好希望儿子在不久的将来，他也能够有智慧的来学习超级生命密码，这个是我要努力的目标。今天这样的一个结果，相信在孩子的内心深处，应该他当时那这么紧张的亲子关系的部分，我相信在他的灵魂深处也一定有被疗愈到。所以我真的是很感恩超级生命密码，我会继续努力，因为这条路真的是可以帮助我解决我生活上面临到最大的难关。感恩，谢谢，非常谢谢梅燕的分享哦。每次听到家人的分享呢，我都觉得好感动哦。那你看哦，都不需要很多很华丽的文词，或者是很多千金万姐，你看就是这么真情自信的一个分享，你可以感受到那个能量以及感动。那我记得呢，印象很深刻是梅燕她曾经在4月份的时候，好像一个下课的时候，也是这个基因会哦。那也不过才3个月前哎，她来到这边，她跟我说怎么办？我遇到一个很大的难题耶。那就是她的孩子啊，其实啊，你看今年就应该是要毕业了，可是她选择降级。要回去，他就是从高一开始重新读，对自己完全没有自信哎。经过3个月之后到台大，那你怎么能够，这个怎么解释呢？好，那我想说这一段是不是梅燕再分享一下？感恩。其实我的孩子他应该算是非常有自己的想法，但是这一段的过程真的是走得很心酸。因为他在国中考高中的时候，他就觉得他自己没有完成他自己设定的目标，所以他极力的就想要再重考，重考了一次，重考了第二次，其实他已经要升高三了，他还告诉我他要回去重念高一。所以那种过程我不知道该用什么方法，因为我有好多的好同事，他们都在辅导这个专业领域，
是很有成就的，但是我从他们那里得到的是还是我的孩子，还是每天都我在那里纠结。所以我那一天其实我真的很痛苦，要下课了，我就跟主持人英琪请教了，我们讨论到就是我自己去翻开超级生命密码，看看天地，看看导师他给我的提示提点是什么。我一打开就是到玫瑰心法，我们超码里面有九大心法，我也没有翻到实物心法，也不是什么登天，因为我就记得登贤大哥最爱的就是什么登天什么什么的那个心法，哦，彩虹心法，他也不是忏悔，也不是爱与感恩心法，就是玫瑰心法。其实我在下课离开教室之前，我是坐在那个讲台的角落上做完了玫瑰心法。这么难解的问题，就在我做完玫瑰心法回去的当天晚上，在睡觉之前，孩子跟我拥抱，他跟我说：“妈妈，我爱你。”这件事情其实原本是牢牢记在他的内心深处，可是那天晚上回去好像就被橡皮擦擦过了，他突然间好像忘记这么严重的事情了。他隔天早上他还是就去上学，当然他还是到学校继续睡，只是他没有再提起这件事情，他自己告诉自己说就这样过去了，他要往前走。我用尽了各种方法，我找专业的辅导老师跟他对话，但是都没有办法解开他当时那么紧的一个死结，真的是自己把那个结打得好紧，他把自己心内心深处真的是牢牢的禁锢在他的想法执着的那一点上。所以我就说我真的好希望他在未不久的将来也能够学习超级生命密码，因为我觉得孩子他也很需要，只是我可能要更努力在这个部分，然后让孩子也真正感受到妈妈的确是改变了，让他看到妈妈有改变，然后进而让他自己愿意来学习超级生命密码，这是我最大的心愿，感恩。好，谢谢梅嫣，真的很棒的分享哦。那如果说有比较晚到的同学哈，那你有需要补课的话呢，详情请回去看重播。然后要从前面的大概要七点在前面半个小时之前要开始补课，因为每个家人的分享真的很共振、很相应，而且非常非常的重要。你看哦，其实啊，在这梅嫣导读的两段里面，他讲到说，很多的灵感是已经设定的，而且那些未解的难题，还有那一些打不开的死结也是都已经设定的。那你看他的孩子在功课这一关哦，一直要重来，一直要重来。有没有发现我们在很多的关卡、情关啊、钱关啊、生死关啊，一直重来，一直重来？有没有人生生世世都在自杀？跳楼、跳楼、跳楼，就是在跳楼。然后呢，自杀、自杀，一直在自杀，他永远过不去，就是那一关。在人看起来很简单的，但是在他的那个生命难题，他就是走不开。那在礼拜六的这一场共修课程，我听到老师讲了一句话，我刹那间我觉得我好像数千年的疑惑也有被打开了。因为老师讲一句话，他说心门打开才能专注，是心门，我一直以为专注才能心门打开，原来啊心门打开才能专注。那很多人啊，他说超码我都读不懂，心法我做不会，感应我都没有，奇迹我也很难，我就是不相应，我就是没有。其实啊，说穿了，他心门未开。那当那个因缘际会，或者是当我要与不要我的选择的时候啊，当下我的心门开的时候，那真的叫做自助、人助、天助。我相信现在梅嫣他的小孩子有这样子啊一个解锁。然后有这样子呢一个因缘，我相信呢他孩子是被天地眷顾的。那为什么他的孩子被眷顾呢？因此也观察到了，因为梅嫣在这段日子以来，在他痛苦茫然的时候，他选择先去照顾很多天地间的孩子。你看他6月2号、3号他邀约了多少人，
其实他是一个导师，我相信呢，他呢也有他自己很闭锁的生活，他应该认识的人也不多，或者是说他可能也自己封闭了好长一段时间，可是他可以因为他对天地的一个信任，他对超马的这一份热爱，还有对人间的这一份热情，他可以邀约70几位来到6月2号、3号的讲座，然后让这些人的灵魂撒下一个种子，也可以受益。因为爱出爱返，那他照顾了天地间的孩子。你看天地波算法，他一颗就够了。你看，简直是在学业上面的起死回生哎！这样荒废了2年半3个月，轻易拨转，还到了最高学府，而且还得到了那个很殊胜的那个奖项，那完全就是改写生命地图了啊！所以呢。真的是哦，非常非常感动。所以在有限的宇宙里哦，那不只是3次元、4次元，甚至10次元呢就可以讲完的事情。所以啊，导师常常讲啊，一地菩萨不知二地事啊，二地菩萨不知三地，三地菩萨之事，乃至于呢有到10地，甚至10地以上的事情。而且《弟子规》里面也讲啊，不要去猜测你的老师，因为啊，老师可能在10楼，在100楼，我们只在2楼哎。老师怎么可能让我们读得懂？常常都觉得说，哎，老师怎么会这样？老师怎么会那样？其实你怎么知道你自己是？我们怎么知道我们自己是怎么样？好，所以在这边呢，宇宙通行身，真正的我们要如何通往幸福快乐呢？所以呢，是不是首先我们先去我？而因为去我的时候呢，我因为去我接通了天地源头，刹那间身心灵聚合，才能够真正体会。在人间道场，一个地球道场上，一个真正当好好做人的一个生活。那以上呢，感恩梅烟的分享哦，然后也受益非常非常的多，谢谢。然后接下来，请嘉伦为我们导读接下来的2段，第9段、第10段，《心纪元版》第3版43页，第2版加2页45页，谢谢。起初我还不能接受 FNG 的讲法， FNG 为了要消除我的疑惑，他随即让我做了一个实验，他要我们在场的人都站起来，然后立刻用自己的直觉告诉他哪个方向是东南西北。对于 FNG 提出了这一道问题，我觉得有点不可思议，我怎么会知道哪个方位呢？我思考了许久还是想不出来，于是 FNG 让我坐下来，接着说，人的身体里面有许多的开关，只要开关打开来了，你就有某种能力。如果开关是关起来的，无论你怎么想拥有那种能力都是不可能的。自古至今，有多少修行者为了要把开关打开而做了长久的准备和努力，为的就是要达到自己的成绩。刚刚请你告诉我方位，虽然回答不出来，但不代表你的能力比别人差，只是你没有想象那样特别的人一样。做过某种修炼，刚刚我说过，人的身体里面有无数的开关，只要把特别的开关打开来了，你就有特别的能力。我所说的一点都不假，那么就在这一刻，我告诉你，你现在已经有这种能力了。在场的我们互相相望了一下，都感到茫然。忽然举笑了笑，叫我再次起立，伸出右手，转一圈，然后感受一下哪里是东，哪里是南，哪里是西，哪里是北。因为这段比较长，所以念一段好了。然后那个，请嘉伦呢也为我们做个分享，谢谢。主持人，亲爱的老师，中华家人，大家好。好。我就这段来分享，就是如果说只要就讲到开关的部分，那因为其实我接触超级生命密码，其实是在父母有场做那个时间学业。那其实我也没有算过，说我进来的时间直到现在到底有多长。
不过上一次上完基因会的时候，我在电梯里就突然想到一件事情，就是每个人都在讲说他进来的整个历程跟遇到的一些状况，对，有什么样的改变。于是我就回头想一下，我记得我参加完讲座之后，刚好其实我进入生超级生命嘛，也是我进入这一个新的工作的同时间，是同一个新的开始。所以我进到这两个不同的，一个是工作环境，一个是学习系统里面，所以其实我压力非常的大。然后也因为其实第一次接触像这样的系统，然后觉得非常的不一样。那在我工作上面真正产出的变化是我的人际关系跟我的，就是大家会比较喜欢我，因为以前在工作上就是比较独立作业一点。那也因为进入了超级生命法呢，我细数了一下我工作上面的成绩单，那我是进入之后，我就是参加了106年跟107年的新人业务大会。对，那这个业务大会就是全台北区的部分，就应该是全台湾的新人组跟就是业绩比较亮眼的，先去一下。因为107年是真的非常非常的不一样，是刚好我在一个完全是其实业绩的部分就是一直都是持平达标，然后突然有一天就说公司就是指派说要指定我去参加107年的业务大会，那是与经理就是一起去高雄参加。那这样子之后呢，其实又参加了一个也是一样一个分享会，也是新人的分享会。那这个演讲大概就是有200人可以就是入座来听我讲40分钟的一个，对，的一个心地路程，一个工作上面的转换。所以其实像这样子的种种，在我以前的工作上是没有的。那包括认识自己的能量的调整，然后包括什么业绩的持平，虽然业绩是持平，但是重点是我觉得同事之间跟客户之间都越来就是越多人就是会比较喜欢我，比较亲近，会比较讲心里的事情，这是我在人际关系上最大的改变。对，那我觉得心门要开是说，其实我开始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也是半信半疑，只是我细数之后我发现就是我拥有的比以前的还要多，主要是我接受，因为我接受我以前不好的跟我现在可以拥有的。然后其实在一个不同的分享，就是富有讲座之后也有去参加那个应该是制作直修，对，然后那一天我们有去做忏悔。那其实因为我在婚姻上面呢其实有触礁，那我跟前后感觉非常不好。那其实那一天我忏悔过程中我非常的难过，对，那我有在忏悔的这个跟负能量忏悔的过程中之间的关系。从那一次之后，其实一直到现在我跟我前夫关系非常的好，而且他也在没有为难我，这是我觉得最大的不同的地方。对，这是我真的真的感到不一样的地方。对，非常的好，非常感恩嘉如的分享，因为呢，认识他这段日子也都不知道他有这些故事，也不知道他有这些非凡的成就。那有时候呢，我们都要等到年终结算的时候，才要来结算天地的恩泽有多少。但是，好像他跟我们讲的是说渺渺感恩。那我相信呢，我们呢是不鞠躬，我们所做的呢，事实上呢，我们是不计较，也不用去算。但是天地给我们的恩泽呢？我们要知道，我们要算得出来。那我觉得嘉如呢，在我看起来呢，哎，我刚刚听他这样分享，讲到他婚姻的部分，我也吓一跳，因为我觉得他那么美丽，那么可爱，那也就是好像遇到这样的事，只是遇到某些经历呢，对我来说，哎，可能我们是难以想象，但是在每个人的生命地图设定里面呢，他可能就是会遇到，但是遇到的时候，谁有办法？一般人都是无力回天。那现在你有这样的智慧，有这样的能量，能够转动，
而且呢，说实在的，从嘉伦他的眼神，还有他的能量场散发出来，因为我觉得他更加可爱，然后更加就会有一种喜欢他的那一种感受。人家说长漂亮很重要嘛，对不对？但是长那个缘分更加的重要。我相信呢，这个缘分呢，不只是我们结婚的时候要买多少包铅粉，都是换不回来的。那个真的是要靠天地之间的释放能量才会有的。然后呢，这边呢讲到要把某一种开关打开，我觉得真的很难很难。因为呢，早先呢在学习当中就是很希望可以，那但是呢，这个有两个部分，一种就是要会通，那有一种就是又要看得到。所以呢，在这样子的一个挣扎当中呢，很多人呢，他可能精神状况就会出了问题，或者是他的生命的能量场呢，就会出一个问题。那在这边呢，我一直很希望天地开我一个开关，就是不然大家头抬起来。我很希望可以有一点智慧，就是更聪明一些，更有智慧一些。那个有一天呢，就是在导师离开台湾之前，我听到导师呢，他讲了一个四十五十颂，然后我一直当头就马上抬起来，跟大家一样，哇，上一节我觉得醍醐灌顶哎，很重要哎。那以前呢，听到没有感受，也不会做，就像导师不管讲几次沐浴心法，没有做就是没有做，因为老师讲他的，我们左耳进右耳出。那但是我那一天，因为我很渴求，我也是这样，马上头抬起来，眼睛睁很大，这样看哦。然后接下来啊，导师带我们做共修课后的那个心法，说就有讯息，就有声音告诉我，真的回去要好好念，很重要，很重要。那果然呢，我回去呢，就诵念这个四四五十诵的时候，真的哎，我觉得我好像又比较聪明一点点。就有一些开关呢，就有稍微打开，在想一些事情的逻辑又更加的通，而且呢，又比较有一些好的 idea 这样子，然后有一些善缘啊、贵人啊，就更加的丰富。然后呢，最重要的是呢，更神奇的是，是因为因此呢，从一月份到六月份呢，就有一个咳嗽，一直呢就是好不了，好不了。那我每次都很注意，听听看别人有什么偏方，还有像我妈妈。我就注意看他吃什么，因为妈妈会分享他四十年咳嗽完全好，他吃什么怎么弄啊？但是我都只会好到80%，但是很奇妙哦。虽然我也排队去庆什么堂买了一罐枇杷膏，但是我回来还没有吃哦，我只是念了一遍四十五十诵哦，我当下就好了，然后之后那关就变得保养跟好跟甜食这样子，所以啊。老师的课程呢，虽然老师在轻描淡写当中，他可能在谈笑风生里面字字珠珠玑，句句都是能量。好，谢谢。然后呢，谢谢那个真真的妈妈，那个彩云姐姐的掌声。好，然后彩云姐呢，好像是有上六月二号、三号的讲座跟课程。然后呢，他也有上桃园场的这个分享会。其实这个新竹场是，然后再上在礼拜天，也就是前天的时候，英琦也去了。我是听第二次，我还是觉得很感动，我哭了好几次哎，泪流满面。朦胧中又看到珍珍跟她妈妈在那边，好像也是颇为感动。是不是请那个珍珍美丽的妈妈、年轻的妈妈来为我们分享她的感动？这是麦克风有电。因为我妈妈她这一次啊，去完新竹的分享会之后啊，她在整路上，其实我因为我很早就起来在念弟子规，所以我其实在路上我已经很想睡，就我妈不知道哪一根筋，然后突然兴起一直跟我哥哥分享说，哎，那个新竹分享会啊，某某人怎样怎样，全部一直讲，我说啊，名字我都不记得，可是他们每个人的故事他都记得。这样我哥哥讲了之后，我哥哥说真的有这么神奇吗？因为我哥哥只有睡了那个疗愈权力，然后我哥哥就突然问我说：“你那个就突然问我说，哎，你那个什么圣德老师的吼，他有没有来台湾啊？刚刚是
这个老师在讲吗？我说不是，是八二六他才来。他说，那你们为什么要参加分享会？我说哦，因为是每个人讲这个故事，因为进入超马之后的故事。然后我哥说，那既然要参加的话，因为我们也是有想说要邀我哥哥去，因为我本来想说，如果找我哥哥的话，一定要提前一个月之前预约，因为他非常的忙碌。然后我哥哥就跟我讲说，既然要去参加的话，就当然直接参加老师的讲座啊，干嘛参加什么分享会？我说，你觉得你有空去吗？他说，嗯，既然这么神奇，就去这样子。然后后来我妈妈昨天啊，就跟那个秀敏姐讲说，哎、欸，我跟你讲哦，你明天那个有读书会，我明天要去哦。我本来想说，我妈应该是跟我开玩笑的吧。而且我妈很早到哎、欸，当志工哎、欸，很勤劳哎。而且我妈妈哦，真的是真正值得鼓励的是，我妈妈其实是个行动不便的人，她的骨头真的不是很好，髋关节开过刀，膝关节两只脚都有退化。他真的不能坐很久，也不能站很久，所以每次之前网络公修课的时候，老师来这边现场的时候，他都一直往外跑，原因是因为他坐不住。可是后来他昨天呢、啊，那天在新竹分享会的时候，可以坐到完全都快结束，差半个小时而已，整路上都这样。我想说，哇，怎么那么神奇？我妈还能够坐得住。他说，我也不知道，我很想跑，可是跑不了。我说，哦，好，你跑不了就好。对，然后后来我就说。哦，好，真神奇！就后来没想到他就这样分享，跟我哥讲完之后，我哥也想来参加。然后后来就是因为这样，然后后来昨天参加读书会之后，我本来在讲说我要在讲述我的故事的时候，我妈说：“哎呦，我来讲啦，我已经是睡书的啦。”对，那我就说：“怎么好睡？我本来是都有睡眠障碍啦。”然后都吃安眠药啦，什么什么之类的，然后也不知道怎么样，怎么无缘无故怎么，哎，怎么好像已经很久没有吃了，真的。因为我妈妈呢，参加六月二号、六月三号的讲座之后，我就把老师那本书藏在她枕头下。我妈说：“哎，真的很难睡啊，我不要啊，一直拒绝我。”后来想想，趁我妈不在家的时候，我就把那个枕头啊，因为我们家枕头是有分隔的，就是中间要插进去，那我妈睡都不知道。结果我就问我妈说：“哎，你这阵子有没有变比较好睡？”我妈说：“嗯，还好吧，都一样啊。”然后后来我就每天问，然后我说：“你很烦，你为什么你每天都问我啊？我都这样睡了，还不是？”十几年来都是这样睡，所以没有差别。就后来到昨天的那个戏子精英来说，哎、欸，你真的有差呢，你好睡呢。我说，哎、欸，你怎么没有跟我讲？我每天问你。对啊。我很多人说那个是治，我只跟他讲说，这好像是治疗睡觉的，哎、欸，安眠药都可以戒掉了。然后，哎、欸，现在来讲，我每天早上，6点多就起来，然后就去健身房。因为我是个健身房，然后就都很神奇的，每天都进去健身房差不多一个多钟头，然后大量排汗差不多有40分钟，汗都没有停哦，啊，然后就这样子，好像已经一个多月了，都每天这样运动。啊，一个礼拜，有时候如果有事情要做他哥哥的公司的账或怎么样或忙，然后怎样就没有去。一个礼拜7天差不多有4天5天都在用去健身房，我好像每天的工作就这样。啊，因为有好睡，有睡好啊，有睡好才有那个体力啊，啊，然后才可以操啊。所以我昨天晚上就啊，那很神奇，就是说去我儿子家睡觉哦，因为他们家没有书可以睡啊，晚上没办法睡呢。然后3更半夜打个电话给我女儿说：“你怎么办？我晚上睡不着。”她说：“那我过去你那边好不好？”我说：“不要，你3更半夜来哈，会惊动大家。”我还是忍着点好，我第二天就回家就补眠了。在他家，因为没有书可以睡，因为枕头不一样。嗯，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谢谢珍珍。还有珍珍的妈妈彩云姐姐的分享。
然后呢，其实这个能量场真的是不可思议。有时候呢，你不知道我们的因缘呢，我们的能量在蓄积在哪一段呢，它会突然就是哎达到一个指标，然后刹那间呢某个部分的开关就开了哦。你看哦，好比说我们这今天的精英会呢进行了一个小时，可是中间呢有七点来的，有七点半来的，有八点到的。那但是因为有时候是没有办法啦，有时候我们有事情嘛，或者是真的是没有办法不可抗力的因素。但是能量场有差哦，那我们来观察一下哦。比方说呢，哎，比较早来的，好，然后你看一下比较早来的，刚刚有分享的，你看他的能量。再来呢，你看哦，大概是第二班来的，第二轮来的，然后第三轮来的，那你有看到不一样？有没有？不一样哦，不一样。还有哦，上个礼拜没来的，还有上上礼拜呢比较久没来的，这样子它会有一段一段的，它会有一些的不一样。好，那就是总之呢，我们呢来到超级生命密码系统呢，它门槛不高，大家都可以进来。然后呢，它给大家很多的方便法门，但是它其实后面的规格，而且后面的祝福非常的丰盛。你进去之后呢，好像是五星级般的待遇，而且呢好像入了仙境一般。那我们天心姐姐呢，她其实她是去越南两个礼拜哦，所以我是朝思暮想之下今天忽然出现哦，非常开心。但她去越南之前，她讲到他们家狗的事情，他们家狗因为她学超嘛，也有一些很不错的一些际遇，然后我们请这个天心姐来分享一下。好，请用麦克风，谢谢。大家好，我进入超马以后，我最大的就是有两件事。第一件事就是有一次啊，我就去我们楼下早餐店啊，在吃早餐的时候，因为我都会带着我们家一只贵宾狗，然后我就在跟那个早餐店的老板分享那个我们的超级生命密码。因为那时候我刚进入，其实我也不太会讲，但是我就是把我所知道跟他说，然后说着说着，我们家那只狗啊，它平常会坐在我的旁边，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它那一天啊，突然就冲到马路去，然后那个因为我背对着它，我没看到，然后那个老板娘就大叫了一声，然后我一回头，哎，它怎么冲到马路，然后那摩托车啊就撞到它，然后它就突然就倒下去，然后那时候我真的。老实讲很害怕，因为我之前一只狗就是因为这样子然后往生，然后我就赶快跑到马路去看，然后我又看到突然间又起来，因为那时候我一直在心里面念着感恩四谛记，然后我就看到突然就突然就这样站起来，然后往我那边跑，然后而且都没有受伤，然后那个机车骑士其实他也很紧张，他已经骑过去，但是他又回头看了一下也没事，然后他就骑走。当下说真的，我是一直在谢天，这是一件事。另外一件事就是说，因为我儿子他年纪很轻，但是他已经结过婚，而且啊他也离婚了。然后呢，因为他前妻啊，打从生了孩子以后，就是不想要让他的孩子跟我们家有所接触。我是不知道什么原因啦，因为他们两个明明就是因为很相爱才结婚的，可是打从他怀孕到他生了孩子，他就是不想要让他，就是我的孙子来跟我们接触。那时候我一直跟我儿子讲，但是他一直找理由，就是说啊还小啦，不然等大一点啊再带回去。那因为我儿子他也不喜欢回家，就是都住在女方家。那时候我百思不解是为什么，然后就是后来我进了超马，但是我一直有一个心愿，就是希望说，虽然说我那个孙子都没有回来，但是我也希望说有一天啊他能够跟我们有所接触。因为后来他们两个离婚了，离婚以后呢，那个孩子自然而然他们就讲真的啦，他们就带走，也我不知道他们是怎么跟我儿子讲的啦，但是我儿子把所有的监护权什么都给了对方，而且不久以后他们也把他改名改姓，但是这些事情我儿子都没有跟我讲。那后来我知道了，因为要报税，突然家里多了一个完全不认识的小孩，那我就想说啊，算了，做都做了。可是自从我进了超马以后，我觉得很奇怪，就是说有一天呢、啊、我儿子的前妻突然打电话说叫我儿子去看他儿子，然后就说
因为他儿子现在要读大班嘛，然后他说他儿子在想爸爸，然后他就说，而且他老婆就说叫他去幼稚园，因为他们要，然后是大班的要毕业表演，然后就让他去，然后而且哦，他妈妈他就叫他去他家，而且他妈一直跟我儿子道歉，那我当然不知道这中间发生了什么事情，可是我那个媳妇本来是不知道有多么讨厌我，因为我也没什么跟他相处，我也没有说做了什么事情，可是他就是不喜欢我，可是他这一次啊，就要跟我儿子讲说，叫他可以就是说把小孩带回来，然后跟我一起出去玩，所以我觉得这一切都是天地的安排，所以我很感恩天地，谢谢大家。好感动哎，怎么这么神奇啊？像我儿子也不喜欢吃我煮的，可是最近他都会很喜欢吃我煮的饭。而且有一次啊，因为我在讲电话，我就一直想不出来我到底有没有关火，所以啊，因为我又要充电嘛，这样子我又不方便，我就说麻烦你啊，帮我关个火，因为我一直闻到食物的味道，我想说是不是火都没关？他就说他去关了之后，他去看，然后说妈妈，其实你火有关哎，而且我告诉你，你知道为什么你一直闻到味道？是因为你太会煮了。太感动了，以前拜托他吃都不吃哎，你现在但随便现在拿拿有没有？吃完了，很开心这样子，谢谢感恩分享。然后接下来邀请木昭为我们导读接下来的第十段。班级的话就做了，奇迹就这样一幕幕的上演。我感到自己就像是天方夜谭电影里面的主角。第一次站起来的时候，我真的分不清楚哪里是什么方位。但是就那么一会儿的功夫，当范军宣布我有这样的能力时，我再次站起来，伸出右手转一圈，马上可以知道东南西北这四个不同的方位了。这时范军要我回答哪边是东，哪边是西南，哪边是东北，我都很无助地说出所以然。大家都激动的不知道该说什么了。世界之大，真是无奇不有。如果不是自己的亲身经历，又怎么会相信这个犹如天方夜谭的事情呢？但是，这确实是真实在我面前发生了。接着 ，Branch 又说，所有在地球上被大家尊为了不起的人物，他们之所以有特殊的能力，都是因为他们身体上的某些特殊开关已经打开了。如果因为有这样的能力而到处炫耀、玩弄人群，这是上天和宇宙所不允许的。在当时也许可以一时寄养，大呼过瘾地表现出自己的与众不同。但在长远来看，这种人就算有什么非凡的能力，宇宙迟早都会把他的开关关上的。刚刚你都看到了，你原本没有辨析方位的能力，但是当我说了你能力的开关已经打开后，你立刻就可以分辨了，而且连更精密的方位，东北、西南等等都可以分辨了。其实，在我们地球上，人人都是平等的。今天有了不同的差别，是在于每个人身体里面的开关到底开了多少，关了多少。而这些差异都和其自身过去的因果、能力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无论是相信的人也好，不相信的人也罢，这个准则没有人能去改变，因为这是天律，也是宇宙在创造人类时已经把这种智慧设计在人的身体里，只是世间的人并不知道而已。好，谢谢木昭，然后请木昭为我们做分享。感谢主持人、感谢导师，求求超马家人，大家晚安，晚安。这一段我觉得我真的特别有感触。那其实我在很小的时候呢，这段故事其实我觉得我也蛮少讲的，就是。其实很小的时候，就像老师一样，就是很大概大班的时候就开始接触宗教，然后我觉得我好像就像前面那段讲的，好像就是有被灌入一个程式，就是很想要找寻这个怎么样找到这个通，就是宇宙通行生的这个通，就觉得世间应该不是，就是人出生下来应该不只是只要完成一些所谓的什么就是结婚生子啊，然后人生大事这些东西对我来说都很不吸引我。我很在意，就是说，一开始的时候，我也是从阿本这个教进入就是宗教的领域，然后我在读圣经的时候，就是觉得好多问题都让我觉得百思不得其解。那我一直问，有很多的阿姨会帮我想要解说嘛，但是他们解释都不出个所以然来。
那后来我接触佛经等等的，就是在很多领域里面都想要找出一个答案。然后呢，在其实我大概20岁的时候吧，那时候刚好我妈妈的一个朋友，她因为很想要，她也是有这样的经历，然后呢，她接触很多教派之后呢，她学了一个催眠。然后在我大学的时候就，那时候其实，在那个近几年的时候，其实台湾的宗教非常非常兴盛，就各种各门各派，甚至密啊什么的都有跑到台湾来。然后因为那时候妈妈就是跟我爸爸在开公司，所以有一个就是蛮大的空间可以让大家来交流，所以就很多人都到我家来。然后那时候就有一个阿姨就试着说要帮我催眠。那从那时候开始呢，我就隐约呢会知道一些事情。然后呢，其实那时候其实犯了很多的天条，我自己不知道。对，就是后来就会有很多人来问我一些问题啊，人生难以解决的状况啊什么等等的。那隐隐约约好像会接触到一些讯息，就像导师那边讲到的，就是那个开关可能有开或是没开，但是就是好像有些答案是可以给人家，但是呢又觉得很困难，就是说那时候年纪也蛮轻的，那人家来问你说到底我应不应该要离婚啊，或者是应不应该这个欠钱到底要不要还啊什么之类的，就是对，就是有点明明看到那个状况不应该，就是也觉得好像不太。适合去跟他讲的很明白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刚刚也呼应到就是美玲那个姐姐讲的，我觉得我以前在念书的时候也是自己很容易把自己锁死的个性，我觉得这些开关真的都是，还有这些讯号都是这个 data 都是，包括各那个你就是念书啊工作的因为能量场里面被锁死的这个情形，我觉得跟因果有绝对的关系，所以我觉得真的是深信因果是。我觉得应该就开启智慧的源头啊，对你如果理解到说，其实过去生或者是所有的状况，今天会发生在这个生命当中的一些顺逆境，其实一定都是有过去的造的这个过程，就不用去怀疑说，或是不用问为什么，真的就是好好去面对。然后就是因为刚刚在一路上，我就忽然想到说。其实以前念书的时候啊，都很向往说可以到美国去生活。其实我大学毕业的时候，就是也申请学校要去念研究所。那因缘机会之下呢，我爸爸就希望我留在台湾。那时候当然是跟家庭有很大的纠结，就是因为我高中念书的时候，也是跟美玲姐的那个儿子一样，我就逼自己一定要念到很好。但问题是那时候能量场不足，就是真的是念书三分之一的时间都没办法念，就大部分时间都会睡着。然后呢，把自己逼得再紧都没有办法，然后就把自己身体给搞坏了。然后呢，到大学的时候，就是本来要去文言书院没去，所以后来就觉得很沮丧，然后开始工作，一路下来也是把自己逼得很紧啊。然后后来呢，我说现在刚在路上就忽然回想说，如果当年到了美国去，其实当然也有可能机遇，工作也是可能就是到达一个未遂水平吧，也可能会结婚。有房子啊，有车啊，什么等等的，这些可能就是人生里面物质生活的部分，都会追求到一个程度。但是我在想说，搞不好那时候，如果此刻可能早已不在人世，因为我觉得那种把自己锁死的能量，在我人生里面发生了非常多次。要不是因为遇见超马，我觉得很多事情其实是理解的。尤其是，其实以前有很多次的状况，很惊险，是因为有一些功法去排解。但是呢，其实过了几年下来呢。回头再看，其实他又回来了，而且就是另外换了一个面目又再出现了，所以我觉得其实没有一个正解的话，我觉得人生的事可能都还在这边飘飘荡荡的。那我真的很感谢超华，就是虽然这样讲起来有点玄虚啊，不好意思，今天的分享会有点对，但是因为我在跟别人分享，有时候我觉得我最想要像刚刚金琪姐说最想要得到的开关是智慧。那我最想要得到的开关是圆融，我一直很希望说可以用一个更圆融或是更简，就是方便的方式去跟大家分享，希望接引更多的人来了解这一个系统。那可能因为太多玄虚的故事，让别人觉得好像有点距离。那我希望我可以慈悲智慧能够双运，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没耐性的那个问题也是可以慢慢的排解。哦，不要再这样，对，多愁善感。以上跟大家分享就是。分享的真好哈，那讲到就是那些玄虚嘛，或者是过去那些虚无缥缈啊，那个就是少不更事的那些岁月了。但是现在这半年呢，
却是非常的实际哦。可知道呢，我们可爱的木蕉呢，这半年的收入呢，是去年那个半年收入的两倍呢。哇，这样很厉害耶。而且有一天哦，他硬要一个餐会哦，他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哎，你们公司总共有多少人啊？你们那个竞赛里面有多少人参赛？哦，那个竞赛1800。那你是排名前26。前26哎，你看。所以他也是他们那一班的台大哎。那很厉害哎，那为什么呢？其实他也只是这样运转他的生活当中，在注入一个新的能量，就是超级生命密码系统，就达到了4两拨千斤，而且更加的快乐，也更加的圆融，还有应该也会有更加耐心，否则怎么跑到那个位置呢？所以其实殊不知呢，在很自然而然，在简单的运作当中，慢慢的就达到了。就像那时候我很喜欢跟他开玩笑，我永远记得去年8月份，他跟嘉伦就坐在那边的那个样子。但是呢，那时候那脸上的那一片寒霜，那个冷艳的气息，然后那一个呢跟与世隔绝的那一种感觉，现在多了很多的人味，有没有？然后还有那一种很亲切、很舒服的那一种味道，人家讲如沐春风就是这样子啊，这是我的感受。然后谢谢两位的回馈，感恩，谢谢。然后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导读。原来富有可以很简单，也呼应我们8月26号这个富足心法 Q&A 讲座课程的这个主题。那当然呢，我们在人世间呢，一定要有许多的副产品的获得呢，包括健康啊、富有啊、快乐啊、幸福啊。那可知道这些副产品在经济来说呢，都是小菜一盘，最重要的呢是我们的灵命提升。今天我们要讲到，我们要导读到第100页，四海升平为灵命买保险。那我们的基金会呢，就是超级富有圆满人生基金会哦。那我想邀请那个非常可爱的冠顶哥为我们导读徒儿的部分，然后请我们的祥林哥为我们导读导师的部分。四海升平为灵命买保险。我再三强调，修行要笃定，你的每分每秒从现在开始进入一个对的轨道，哪怕过去曾经不圆满，因为超级生命密码系统帮助你走向圆满之路，这点你一定要很笃定。好，知道。在我们的系统里，全世界有那么多成功的经验，没有时间再让你犹豫。有试过的人，没有不成功的。如果没有成功，唯一原因就是没有信心、决心、诚心、真心，不然命运一定会改变。所以还是要回归到你究竟要还是不要。有了要的决心，命运就会改变。有一次在马来西亚新山办讲座，有一位女士在听演讲中被负能量纠缠的受不了，跑到会场外痛哭流涕，吐得乱七八糟。为什么会这样？你要知道，灵魂不灭，过去深欠别人多少你不知道。如果不是超级生命密码系统，你还在欠债的漩涡里了无出息，今生一件又一件被追打，折磨到老死。进入我们的系统之前所欠的就一了百了，直接惨完，负能量清干净，又是好汉一条，就这么简单。这也就是为什么全世界有那么多人因为遇到我们的系统立刻起死回生，把原先的命运里种种的捉弄彻底摆平。
所以导师才会不辞辛劳，马不停蹄举办世界巡回演讲，对吗？是啊，如果一个人的欠债未清，又不知道怎么解决，就是造成社会问题，产生了许多不幸，冤有头债有主，报应在身上，身体出问题，报应在家庭，家人不平静，报应在事业，事业不顺遂，一旦问题达到严重失衡，就会影响周遭的人，甚至影响整个社会，大家都不幸福，弄到最后产生共业。我也经常听到一些朋友说，我今天也能怎么样，怎么心情好低落，这是共业吗？那是气场弱，如果你所到之处刚好有一股不好的磁场，你的气场就会被磁场的影响，回家后本来不该发脾气的，却突然大发雷霆，导致家庭不和乐，最后整个社会不平静。我们总是要出门，该怎么防范呢？所以我的职责就是交友为人，用最简单的方法趋吉避凶，把钱债速速的还清，还能够在今生找到属于自己灿烂的舞台。感谢导师能够进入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的人，真是有福报。经过这些年的努力，已经明显看到成千上万成功的案例，一旦进入到对的系统，就不会再像其他人过着行尸走肉的生活，每天没有目标，没有未来，反正一天过一天，到最后是福是祸也说不准，没有办法掌握。我们全世界的学员，只要你落实所学，必定会看到自己的进步，而且越来越有把握，甚至在你的人生舞台上还有多余的时间精力去帮助需要帮助的人。这是真的，我现在每天眼睛一张开就能感受到太阳的能量，幸福指数节节攀升，自己获益自然就想和家人朋友分享，无形中就帮到你了。既然我们的系统这么好，你就要了解到底怎么做才是对的，不要盲修瞎练，练到最后一场空。那第一步应该怎么做呢？真心忏悔，第一步要先读超级生命密码这本书，我写得很白话，只要四日就能读懂，如果读不懂就多读两遍，一读再读，再读不懂你就要注意了，你的负能量阻碍不让你读，因为他知道读完后可以轻轻松松的四两拨千斤，他心中的恨不愿意让你安然度过。这时候怎么办呢？你要真心忏悔，真心忏悔才是你走向康庄大道的捷径。接下来第一步骤二，爱与感恩。好，谢谢。那我们先暂时的读到这里，然后呢，这里呢，他讲说，其实呢，我们呢，只要是全世界的学员呢，只要落实所学，不但看到进步哦，还会有多余的时间精力去帮助需要帮助的人。可是你知道有多少的人，他就是感叹，就是没有时间，没有体力。可是你看很殊胜哦，一旦我们自己受益的时候，照理说应该更忙。可是我们反的时间更多哎，能量更多哎，那你看我们很多学员都是这样子哦，那是为什么可以做到呢？第一个呢，我们就是下定要的决心，好好的读通这一本书，然后第二个呢，真心忏悔之外呢，还发挥一个作用力，让正负能量平衡，让负能量暂时愿意松手，我们就会行有余力，可以呢解行相应呢，就可以创造非凡呢富足的这个人生。那这个部分呢，哎，再请冠点哥来为我们做分享。需要来这里吗？不用。导师、各位超马家人，还有
主持人，大家晚安。晚安。其实今天我刚刚听了，就是关于这个人生开关通不通的问题啊，我想跟大家也分享一下我自己。来这里因为看不到啊，没关系，没关系，其实我不晓得为什么，我在40岁的时候，忽然间能感应到外界的一些磁场，其实那时候非常的痛苦。你们刚刚讲想要通，其实我好想关掉。因为会感受到一些这样的磁场，所以经常会非常的不舒服。那可以预见我们看不到的世界里面有多少那样的众生。那其实当他很靠近的时候，我会非常的不舒服。然后假设一个人他的业很重，那种怀着不怀好意的那种能量的磁场到我非常不舒服。最严重的时候，比如说像握手，我跑出去；比如说打电话，我哇受不了，严重的时候跑出去。那这个事情是困扰很久。那我为了解决这个事情，其实我不断的找公庙，要处理我这个事情，其实都没有找到能够真的处理。最后是有一个师兄跟我讲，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那其实这个也是跟因果有关系的。那至于怎样，对方不同意。那就是说，因为因果的关系，所以我在没有到达一个程度，这个天平盖就烧了。那开的并不是好事，绝对是坏事。我是超强的使者，所以能吸引非常多的负能量。那个时候，好，那当然这样开始，我其实人生过得就不是很顺遂了。好，那甚至于，假设说旁边你有人，身体哪里不舒服，我一样，我坐在你旁边，我可以跟你讲，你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哪里痛，因为我也在痛。那我之前有个师，现在有个师兄就告诉我说，那恭喜你。我说恭喜我什么？因为有一次在一个法会里面，忽然觉得我手非常的酸，那他就告诉我恭喜你，我就搞不懂恭喜我什么东西。他说如果你不能体会众生的苦，你如何帮助众生能够解脱？他其实这一段困扰非常久，那。也因为这样，我走了很多宫庙。其实我历练过不少道场，我也大概清楚那些宫庙好的、坏的，然后正常、不正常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其实我也蛮想奉劝我们，就是一般的人，如果去庙里面拜拜就好，真的不要太奢侈，因为现在这些宗庙的问题太多太大，有时候。讲一些似是而非，有时候不是我们能够理解，有时候故弄玄虚。其实它到底是好意坏意，讲是人讲的还是神讲的，或者是另外一种负面能量讲的，这个都不定。那么历练这么多道场，我其实后来的感想就是，只有人能做出具体的事实，你千万不要想说靠什么，什么这些神子啊，什么帮你处理什么事情。那最重要是说，那你有正心诚意去做事，那你有做那个功德，上天自然就会给你一条顺遂的路。那其实我们修行超满是这个意思。那不要因为说我想怎样，所以才去求，是因为你想帮别人，然后因为真的有心去帮助那些在黑暗角落的人，那这样子上天给我们的一条这个。滋润会更大。那另外一个我想分享是哈，我今天有一个比较奇怪的事情是哈，因为我本来有邀请一个人一起去参加法会，他讲一讲他在，对不对？就是说我们的那个讲座，我们老师的讲座。他原本是讲的模棱两可啦，后来我跟他打电话确认，他就说那可能这下次再去，这次不方便了。那其实因为当时也要出门，我今天有点事情要外务，
那就跟自己讲说，如果哈、啊、连这样都能回心转意的话，那我真的信了这个系统。结果我出去做业务，没他回来的时候，忽然接到一通赖，他赖就讲说，对不起，我看不起过，我没有看清楚，原来你帮我买的票，所以我决定还是要买。结果那不是我帮他买票。是我把那个票传给他说就是这个心情，大概是这样跟大家分享。真的很这个课程呢真的很棒很棒，其实我以前哦我是不知道我会不会通啊，但是呢我是很会吸负能量，就是啊我很不喜欢，就是有阵子我没有办法让人家去碰我握手，我也不舒服，而且呢有时候人家都会这样哎、欸、这样子点来点去，真的好像针在戳我，而且后面我就觉得这只手也很重，这个肩膀也很重，就是那个整个能量压下来我真的很重很不舒服，后来我干脆我连洗头不给人家洗，因为那个他刚才抓的那一颗头的负能量就会移植到我这一颗头这样子，所以我也不让人家碰我的头，是爸也不去做，这样还比较轻松。可是有时候冷不防别人就是来一记来一招来一戳这样子，那我真的觉得很不舒服很不舒服。但后面呢我有一天呢我在也是去年八月份的时候，然后呢来到了老师的第三场那个这个课程啊心法课程哦的高雄场次，那我因为这样的课程呢我的灵魂很累嘛，其实我睡了半年，但是那一场呢我特别清醒，清醒到老师突然在心法里面说了一句话，我找到了我的答案，然后呢 那一句话不仅滋养了我的灵魂还强壮了我的灵魂，然后那个心法之后呢我很惊喜的请教导师说，导师你今天加料吗，这是新的心法，他说每一场都有，可是当时智慧越未开，能量不足，缘分未到，就是听没有，但是我那一天听到了，心门开了，专注力有了，福分到了，能量足了，我就听到了，从此以后呢人家再碰我那个不舒服的 程度已经减少了 80%。 那有没有说还是不舒服，有，因为有时候别人能量真的太强太强，那有时候我们没有秒秒手心，有时候呢我们呢那个其实导师教蛮多法宝，可是有时候我们真的还在操练我们的 GPS， 还有在操练我们的自己的具足的这个能量，那借势练习，那但是呢这个系统已经是我觉得它是最方便最直接最有效最能够转的，然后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感触，而且呢讲到今天讲的这两段真的是为灵命买保险哦，我们不仅要提升灵命而且还要买一个保险，但是呢其实我们都想要得到智慧都想得到富足，可是呢天地他是那么爱我们，而且他给我们的所有的富有富足，导师说过大如须弥山，只要一弹指他拨一个算盘，我们上下间啊就可以像 Stanley 这样啊，他不是只有还清5000万的债，他是还了那个彩云姐2亿5000万，因为他只漏他每年只漏1亿，又还清了5000万的债务，所以这个数学公式是2亿5000万，这个一般人要赚好几辈子。可是呢假如我们呢没有老师在感恩星空这首歌讲到最重要的那个字功，那智慧给我们，那财富给我们，对我们来说将是可能是入魔的开始，可能将是灾难的开始，所以天地给我们的智慧，天地的智慧我们没有办法想象。在此呢我再次的感受到四诗五十颂的重要性，因为里面字字句句都告诉我们天地的真理在于一个恭敬心。那忏悔心法步骤一二三都很重要，但是把这本书融会贯通是更加的重要，因为它是我们盖高楼之前的一个地基一个基础，之后的弟子规让我们止漏收圆，同时呢这个四四五十颂呢可以让我们的能量再扩充再扩充，让天地呢可以给我们的福分呢再多一点，因为我们值得拥有，因为我们恭敬心够，就是真的比较乖啦齁，是这样子。然后接下来呢我想要邀请齐华来为我们做分享，因为齐华我觉得他很棒，他那个21天啊49天啊这个108天啊齁，
他好认真，那事实上他是在声音啊跟语言上面是有一点点的不方便，他是比较不方便的。请吉华来为我们做分享。分享。对。那听语的改变。对。那现场。大家好，我是齐华，然后就是跟姐姐一起来这边接触《他即成语吗》这一本书。然后我做琴法，一刚开始做琴法是做琴法的改变，先改变自己，就是不这样，戒掉那个看韩剧的习惯，戒掉看韩剧的习惯。齐华的姐姐是台中的主持人齐芳。对啊，因为我姐姐刚开始上过《他即成语吗》的时候啊。那前一两周时，我姐姐就一直问我说：“你到底有没有看书了？”然后后来我就是做心法，我做先刚开始做转念心法，对，然后转念心法做好像做不到两个星期啊，然后就自己痕迹就戒掉，就不会想要再看。对啊，像我们都两年都完全没有开过电视了。我现在我现在就是已经过了一年多之后，我们家的人不习惯，我都没有看电视啊。对。然后我回家之后吃完饭，还会故意打开电视给我看看，所以我就不会想要有看的情况这样。对。然后我们这次，我就是本身以前就是听力重心比较重，95分贝左右这样子。然后听力不好。对。然后以前我要经常就是喝冰凉的水啊，就是身体更不好这样子。然后就是我们家的人跟我经常沟通时就会沟通不清楚，我提起大助听器啊，然后还是转得很大声，可是就是有听没有懂这样子。对。然后我就是经过做心法慢慢改变自己，然后现在听的专注力会比较专注这样子，也比较清楚哈。而且我觉得吉华他能量很好，你看他讲话都是笑容满面的，而且就是这样子的频率听起来其实也都非常的舒服，而且它越来越美丽。谢谢齐华的分享。谢谢。然后今天呢、不是叫华建宇，这是他的艺名。好，谢谢。然后这个今天看到矮蓉姐来哦，我也蛮喜欢听矮蓉姐分享的，因为她是国文老师嘛，退休的，而且他讲话真的是有条有理哦。请凯蓉姐为我们分享，站起来好了，看起来比较清楚。好，那个感恩太阳圣德老师，还有感恩所有的超马家人，还有感恩我们真的好美丽的英琪小姐。我是来自新竹，因为我的母亲93岁，可能随时都要走。所以老师说孝顺的人真的是有福的哈。我每个礼拜从新竹来，然后呢大概今年1月底，就是过年前的时候，路边22路公车的路边有一个小姐递给我那个什么疗愈能量，疗愈学院，哦，有时候讲错了，我说我家有哎，她说我们有读书会，就是因为有读书会这件事情吸引我。我们家已经有一本，我没有看，不晓得为什么吴秀云姐妹给我的，我就回到新竹，15分钟就看完，马上上那个 YouTube 看，不得了，觉得很棒。第二天以后叫我女儿，上那个博克莱书店订书，第6天我拿到，2天就看完了。2天看完，我买的是这一本，有讲到什么风水啊、阳宅的问题，我马上顿悟，因为我家有那个茶几跟那个书桌相隔十公分修改，那很不好，对不对？我突然觉得说不要花什么钱，我就求老公，我说有件事情麻烦你。你把这个大的餐桌移到我的书房，然后我的书房很漂亮柚木的那个小书桌你移到外面，很客气的哦，从来没有那么客气过。他说我告诉你哦，
最后一次移哦，你的那个一天到晚移来去，我说最后了，绝对是最后。好，这样移，每个人都觉得空间不一样了，因为那个柚木的很高级，而且比较小，那大餐桌没有用嘛，哈。好，从此以后，我不知道我的命运悄悄的在改变了，怎么样改变呢？好，第一个，我爸爸。留给我们很大的祖产，我的福分到了，可是怎么样卖都卖不掉，因为那个是二十四个人，然后包括那个地上的钉子户五家，29个人，然后呢高达上亿，很多钱嘛哈，卖不掉怎么办？哦，星夜小姐今天不在。我记得我，我记得我五月底的时候有赖过给他说如此，他说老师很忙，可能一对一咨询没有办法哎。然后我又跟他如啊，他说他赖表给我，他说你填填看好了，不一定会抽到哦哈。后来我心里想，那个总干事说五月底可能要签约，可是。有问题，困难重重。那我心里想，我很要钱呐、真的，我这么会花钱的人，没有钱怎么行？我退休金没有很多啊，因为那个蔡总统这样乱搞，大部分退休的没有钱，不能过以前7、8万的生活。然后我就一直求心法，一直求心法。然后到了6月2号、3号，我有去板桥参加哦，回来怎么样？功力。进步太多了。好，我告诉你们哈，长话短说啊，也快9点了。我好，然后呢，我天天照沙的来嘴做心法，我不晓得我做的跟你们一样不一样，因为我是新来的哈。如果有教错，请圣德老师原谅我，不要乱教。我是这样子做的了哈。譬如说每天一大早我就赶快到我家那个101那个路边，我妈妈家的路边，不要超过8点，阳光很温和的时候，垃圾，然后呼请老师的名号，然后呢念4句，还跟太阳公公说，我就是要健康，要美丽，要智慧，当然一定要有钱，而且要有才华啊、等等，就这样子拉完了，然后回去做，找一张椅子泡好，一壶茶就开始做吐纳。那个吐纳是很重要很重要的，我有去学奥修的着火，就是这样子，冲到莲花顶纹。不过这个方法可能就是那个先保留一下。好，反正老师也有告诉我们。压到最后，然后上升，那一样的嘛哈，那好等等。如果有重要事情，要做午饭，你吃宵夜啊等等，吃午餐，那做午事没有什么不得了哈。好，重点是晚上睡觉精疲力尽的时候呢，怎么样？没有办法坐到椅子上啊。好，我就开始充电。我的手机当然要充电，我人要不要充电？当然一定要充电。而且我怎么念，你知道吗？感恩宇宙，感恩未来，感恩宇宙，感恩爱，感恩宇宙，感恩爱，一直念到我感同身受，念到那个感觉，那个 feel， 那个爱充满全身，充满到哦，真的好棒好棒，我就。慢慢的睡着了，非常非常的 take it easy， 那像贪吃法，我也会讲英文了， take it easy， relax， 老师说的 relax， 好，那很舒服很舒服。然后呢，早上一起来，注意哦，你们如果按照我的方法做，早上一起来，你要马上注意你的 feeling， 你的那个直觉。最近早上哦，天天给我直觉。怎么那么棒？结果感恩宇宙，一切有了交代。这个交代，我的感觉就是说有结果了。好、哦，
已经有了结果，一念三千，老天爷都告诉你有了结果。因为我母亲病危，可能随时要走，我很担心，因为我只有弟弟跟妹妹，他们两个杂物太忙，我退休的，只有我要承担啊，而且意见又很多，我也不知道怎么办，我都快要走到人生的最低潮。我最近两个礼拜就天天开始做心法，照三餐照午餐来做，每天晚上那个 feel 就一定要这样子出来，每一天起来那个 feel 就出来了。我知道要去联络谁做做做，还去找出诺那金色来跟我妈妈做临终关怀，不是死了才要助念哦，临终关怀，我妈妈也很开心。你在念法号，师姐你在念法号，我妈很开心的，看到我 smiley 会笑了，而且我慢慢的知道我的心没有那么乱，我从小就是被虐待的小孩子长大，所以我的心啊，真的每一天啊，真的不晓得怎么安定。虽然长得很笨重，但是我一点都不稳重，常常怎样心浮气躁。我天天告诉我自己要沉稳安详，天天这样子讲。我想这个宇宙接通了，我们每一个人就是小宇宙，我们无穷浩瀚的就是大宇宙，要 online 接通。好，所以这个开关，那接通要怎么接通？真的忏悔感恩，那个忏悔，一切若从心忏，一切罪将消灭。那心忏就是很用力很用力的忏悔，就很热忱很热忱的忏悔，一切若从心忏，一切罪将消灭。但忏悔很可能就是说，譬如说啦，英奇老师在讲，我心想，啊，假设啦，假设讲那个什么，如果是我的话，啊，就怎样，可能的话打断他，有没有罪？有罪，傲慢自大，对不对？所以那个越忏悔越觉得自己真的一无是处。我拉着我妈妈的手回想小时候，我这么傲慢，我还打过我妈妈的，我妈妈不晓得怎么样冤枉我，我就我跟我母亲忏悔掉眼泪说，妈对不起啊，等等等等，真的忏悔了，好像最近那个脸比较亮了，好像那个罪慢慢少掉一点。我还告诉你们啊，我现在去做一个对我来说有一点超出我能力范围的，但是我发现我天天这样子充电哈，跟宇宙充电，念四句，念到那 feel 出来的时候呢，我去做什么事？我去学编剧，因为我是国文老师，我自认为起承转合啊，伏笔啊，对仗啊，头尾衔接，我有点内行了哈。我去那个袁琼琼老师，你们知道哈，是个名编剧家，很有名的哈一个老师。六月二号、三号，为了参加大会，袁老师课我还没有去上，最近有认真上了。袁老师前个礼拜居然跟大家说，那个矮蓉啊是行家啊，真的是行家，有问题去问他。哎，矮蓉啊，你很内行，为什么还要来学？我头低低的，我心里想，哪一天我变行家了？他说你可以走这条路，我感恩宇宙给我的能量。因为你们有没有想到，简简单单十分钟的故事，我要写到一个半钟头，要写分场。什么叫分场？就是一个一个镜头加上对白加上动作。哎，对我来说，我现在好像很简单嘞，像喝水这么简单，这是我以前没有的能量，所以我就觉得，哎呦，我好像可以开始走事业的第二春哈，不是情感的第二春了哈。所以我就觉得真的真的不可思议，所以我就觉得真的有福气的人才可以拿到这本书。想那个吴秀明拿到第一本，我不想谁给我的，连谁给我我都忘记。
吴秀玲给我指说，我们有读书会，欢迎你来。我回去就马上看，三天以后马上订这本书。那后来呢，更好笑的是，大概两个礼拜，我叫我女儿再帮我订。我女儿说，你的事情你自己做，我已经订第一本了，想办法。然后三天以后走到新竹城隍庙，为了买个玻璃瓶，那个店那个老板书上就有千年之恋。哎，我说你怎么会有，我要我要。他带我去隔壁卤肉饭，哎，我一打开啊，老师，我真的跟你有千年之约，所以我就觉得好像我还有一点福气哦，没有错过，老天爷正在交代给我一个结果，所以我现在那个土地也有结果的，签约成功。那当然不是马上拿到钱，年底了哈，或是明年初，最起码对我来说，哎，天文数字，天文数字，好，那当然。那当然，我要怎样努力的？那叫什么？德之良。好，德之良。哎，在我来说，我们不会做那个大事，没有本事去把我们干掉，做不了。那我们每一天可以做一个事，守我们的口德。佛教来说，十大恶业，好，杀人放火等等。好，讲到嘴巴的。恶业就有四种，谁知道？看这本书送给他。好，十恶业里头四个就是嘴巴，第一个恶口骂人，第二个两舌，哎，运气老师很棒哎，哎，我告诉你，他怎样怎样，这叫两舌挑拨离间。哎，我跟你讲哦，我真的好忍不住，我的背后一直在骂你哦，我真的要告诉你，小心他，这就叫恶口啊，两舌互相挑拨啊，恶口两舌，其余就是跟男生有了一点暧昧啊，或是讲一些不太可能的事情，其余妄言。哎，等我有空的时候，我赞助天元密码，看要多少我都给。那就是叫妄语，你做不到就不要说。好，所以呢，简单的说，我希望大家好好的努力的四季季，天天要像充电一样，当你手机那充电，你要想今天充电了没有，就好好的很用力的充电，那感受那个 feel， 全身哎。真的不得了，所以我就觉得，哎呀，李矮蓉今年63岁，怎么现在真的很开心、很快乐？说有钱就慢慢来了，那人家也认为你怎么那么有才华、啊？哎，你怎么长得这么可爱？所以好，感恩大家，好，谢谢矮蓉姐的分享哦，你看讲话真的口条非常好。这是天赋啊！你看他本身呢学博文，然后又有这个口条，又有这个智慧，又懂得呢谦虚哈、哦，就是说让自己有一个恭敬心，然后好好的学呢，来得到这个智慧以及财富。那这个人生的这一条路呢，我们就是且行嘛，且珍惜，而且边做边做一个学习。那刚刚呢，矮蓉姐呢讲到两个部分哈。哦，第一个呢，他讲到英琦老师，我们不是老师，我们是主持人，我们都是同学，然后呢，顶多就是学长学姐啦，但是学无先后，达者为师，那我们都是在一起呢做一个学习。然后另外一个部分，他讲到一个妄语，比如说我做不到的，我为什么要去说呢？但是在超马系统里面呢，比方说，哎，我没有办法度那么多人，那我为什么要这样说呢？这是不是妄言？不是，那超马系统它是不一样。好，为什么呢？因为呢，矮蓉姐讲的那个可能是一个，因为我们系统是发愿，它不是还愿。因为它矮蓉姐还讲到一个关键字，就是说等我有空的时候，我再来做。那什么时候会有空呢？其实我们大部分呢、啊，我们的时间跟体力都是被锁死的，你要等，就永远都等不到。还有人呢、啊，他发的愿是怎么样的？
等到我有一间房子，如果天地让我买了一间房子的时候，我发愿哦，再让你们开精英会这样。好，那是天地要先给他哦，那他才会有。这是一个哦，就海蓉姐讲到重点哦。然后还有呢，另外一个呢，就是说我们人间呢，在宫庙的发愿也是这样啊。可能我们会去求吗？比方说，你让我呢，天上的神明呢，让我今年赚了1000万，那我年终结算的时候，真的赚了1000万，我打3万的金牌。但是呢，假设我们赚了999万的时候，没有，没有，你就一片都没有，薄薄一片也没有，那可能是这样。还有是还会放火烧了宫庙，又是有这种。但是呢，我们在超级生命密码系统里面呢，是负能量说了算，不是我掂着我的斤两。我在这个步骤一二三里面，这边讲的我们说的忏悔里面呢，它还有一个就是正负能量的平衡。那这个生生世世的一个千年债呢，还有这个能量呢如何平衡呢？这个是我们在心法里面，我们接通天地的源头，每个人心里面你都会知道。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再来安排我怎样来行愿，来解行相应。那到底呢？我们呢可以做多少？我们能否做多少呢？我想呢，就是我们下一周要来讨论的原来富有可以很简单的主题是下定要的决心。那你会发现哦，原来天地会开路，原来这一些果都淹在那里了，等着我们享用。那因呢？因就在我们的心，就因为我们的心而生想念这样子。好，那心生啊，或者是心，就是在一切法从心想生这样子。好，谢谢。那以上呢也是英吉的分享，好，以及回馈，还有谢谢艾蓉姐的分享哦，她口才真的很好，思维逻辑很清晰，谢谢。然后那个也谢谢每一位家人的分享，但是呢，我想要请那个金佑姐再做一个分享，这样子，因为我也金佑姐，我刚刚看到她哦，我们时间超过一点点，那我们比较慢开始，请金佑姐做一个分享，因为金佑姐哦，我很佩服她，在两三年前哦，我看不是两三年前，在一年多前了，将近两年前我看到她的时候，我觉得她的气色没有现在那么好，而且哦，她只要讲两句话就一定会哭。我觉得他，因为他是一个多情种子，可是呢，他现在你看他把戏子经营会呢，经营起来喽，然后呢，他也利益很多的人哦，然后他能量都上来了，时间也多喽，这个真的是要请他来分享分享，来谢谢，谢谢，导师好，各位采访家人，FB 前面的家人们，大家好，我是金耀。好，很感恩，我只能感恩再感恩，感恩有这个因缘，接触到超级生命密码，然后也感恩，天地一直给我机会。其实我是，第二次把书捧起来的时候，才开始追着老师跑这样子，因为我第一次，我要简单的说一下好了，我那时候做生意啊，跟朋友开店，然后因为去发 DM 的关系，认识了我的贵人。我的贵人在黄昏市场卖东西，他说：“DM 来来来，给我放我这边，我帮你发。”我就想：“哇，这么好，真好。”那我就常常三不五时就会过去看看 DM 还有没有，然后就跟他比较熟悉了。然后有一天他跟我讲说：“我们有一个聚会，你要不要来？”他讲的也不清不楚，然后我听的也不清不楚，因为有求于人嘛，不好意思，我是去赴会，只是说你这样子的邀申请邀约，我不好意思拒绝，我就去了。去了之后呢，第一次听到的是那个就是淑丽姐，她在分享他的生命故事，然后也分享了好多好多，因为他去分享之后，人家的生命改变的故事。当时我没有连接到，我完全都没有连接到，我听的是别人的故事。然后呢，可是很感恩，天地总是帮我留下一点伏笔。当时我有一个新认识的朋友，
他婚姻出家，然后呢，他正好是丽姐也有分享到婚姻这一块，然后我就说，哎，那这本书可能我的某某某某朋友有需要，当时都没有说到我自己有需要。其实我那时候已经很糟糕了，但是就是很闷，我不会在外面讲任何我个人的问题，所以我在外面还是隔着笑脸迎人这样子，可是没有人看得出来我的状况。其实我那时候很糟糕了，那就这样子的关系带了我的朋友去，然后第二趟就把那本书给捧回家了。那捧回家之后呢，就有认真的，没有认真的看，就是把它看完，把它当一般的书看完之后，渐渐的我就忘了这件事了，忘了这本书了。然后也渐渐的，正好徐丽姐也忙，她也没到戏子了，然后就这样子停格，然后我就跟这本书差点就这样子无缘了。一直到我跟我先生闹离婚，闹得很凶，其实是我的错。现在回想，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但是当时的我。我真的没有办法跟这样子的一个人再共同生活下去，我说什么我都要离婚这样子。那种的状态下，就是也签了离婚协议书，然后呢，可是我很感动我的先生，他真的很包容我，然后呢也一直的不愿意去跟我做最后的手续，然后一直到我其实心是很乱的，然后也在找方法，完全忘了超级生命密码，真的完全忘了超级生命密码。然后我就去学了数字易经，然后去干什么，也有去公庙什么的，去问人，就想要解决我的问题，我的婚姻状况。结果呢，无解。然后其实数字易经很简单哦，我学了很久。人家一堂课就会，我学了好几堂课，我懂了，可是我换了号码没有用，对我来讲没有用，我当时不知道，现在知道了，能量场嘛，对不对？我的脑袋没有变，我换了数字不会变，所以当时还是一样回家继续吵。然后呢，突然间有一天我也忘了我的数字怎么又会出现在我的眼前。我把它捧起来的时候呢，我开始认真的看，然后当我认真看的时候，我的朋友又告诉我，哎，苏丽姐什么时候会来哦，要不要来？我说我要。这个时候的我不像过去那个时候，好吧，都是去应付的，那个时候我都说我要，对，然后苏丽姐说，哎，老师要来哦，我说我要我要，我什么都说我要，对，老师要来，我要买票。对，我就是我都是主动说要买票的。然后上完老师的那个讲座之后，隔天是那个心法课程，我当下我也买了，就是买了，要上。几月份的时候？那个我已经忘了，是我记得那一场好像是台风天的那次，其实很多场都台风这样子。对。然后呢？我去，对，但是当天就无风也无雨这样。我去了呢。不过那个精油姐，你可能要快速的快转一下，从你那个非常长的过程呢，直接到结果这样。哦，好。然后我就是在那一堂课之后，虽然我说很重要很重要，但是我还是睡着了。然后签书的时候，我跟老师说，老师对不起，我知道很重要的课程，但是我睡着了。老师说。睡觉也是有能量，我说真的吗？然后我就很安慰，没有浪费，然后就这样子的因缘啊，也因为那一堂课程之后，因为有上了一个有上了一个群组，然后我就觉得说很妙的是，那个群组也是就帮我牵动了读书会，因为我其实不是要去参加读书会的。当时看到他们有在团购咖啡，然后我就傻傻的说，我有在喝咖啡，我要买咖啡，我就去了。他跟我讲说，哎，那我们读书会当天你可以来拿。然
然后呢，去了才知道那不是喝的咖啡，就这样子。所以就这样子跟紧了读书会，我从那时候才开始，读书会就变成我的，就变成我的人生当中，我当时的状况当中最重要的时刻。我每一周都享受在读书会的氛围当中，然后虽然我在读书会的时候也哭得很惨，我当时也是哭了大概将近半年。对，就是像英琦说的，我每一次我还没 开口讲到话我就哭这样子，然后一直到后面比较稳定了。然后因为我就一直觉得说我想要成长，但是我的动力不够。后来我就给自己最后一个机会，我就说，要么我就去参加老师的那个美国的那个拉斯维加斯那个第一场，不然的话我就这样子默默的退掉。对，我当时是想说，我要默默的退掉呢，还是静静的去参加？后来我选择了金佑参加的时候是去年的四月，你看他进步多少，而且回来变金会主持人哎，果然是超有效的。没有马上，但是我在那个当下，那时候的课程当下，我发愿说我要开读书会，我要在汐止地区开读书会，真的，这样果然的。然后那一开始的时候，因为我是比较那种，我没有马上。因为我的那个时间压了一年，所以呢，其实时间不要压太久，拖了很久，你的成长也会比较慢。所以我觉得说这也是一个经验啦。然后当我很积极去找地点的时候，一开始找不到，然后后来我原来想说真的找不到就要在我家办。那在我的机会这一段要下一次讲，哦，分段了。OK， 那我再说一下。我就很感恩，当我积极的想要办的时候呢，我的贵人就出现了，我的好朋友秀莲就出现了，而且刚好秀莲在找金佑，他就锁定金佑，实在很巧，对不对？很感恩，而且而且当金佑走到他身边，他也不知道那就是金佑，两个就刚好走在一起。对，然后我也不知道他住汐止，就这样子，就这样认识了。很感恩啊，一切都是很感恩这个机缘，然后真的很感恩在超马的系统可以这么多的学习机会，真的，因为时间关系就是这样子。好，谢谢。真的是很棒哦，就是看到金佑呢，就觉得他很开心，你看他这个气色，还有他那个开心笑容满面。那真的是很不好意思啊，其实是时间的关系哦，否则他的故事也是很精彩。但是呢，他那个，因为他时间那个过程太多，他很想要赶快把他这个感恩之情呢，哦，将他这两年的点点滴滴全部跟大家分享。那时间真的是有一点点的不够。那不过呢，在我们今天的这个精英会呢，也就是我们的幸福加油站里面呢，有没有发现呢？经过两个小时之后。连原来最黑的那一个也都变亮了哦。那为什么会，就是我们可能有一点疲累，我们可能有一些能量不足，我们可能会有一些那个阴阴果果的牵牵缠缠哈。但是呢，很奇妙哦，在两个小时的精会讯息，假设你留意的话，或者是你下次呢，你早一点来，你稍微看一下，你会觉得在这样子的能量共振里面，确实它会有些许的不同。那这么棒的精英会，我们全台湾有60多个。然后呢，我们这么棒的分享会呢，我们全台湾还有到从8月份到11月份呢，还有10场。那下一次呢，就是在我们的中立古华饭店，也就是在8月12号的礼拜天。那同时呢，这个月导师就要回来跟我们见面了，在8月16号迷你蛋这个国际展场展演中心呢，就要跟我们大家齐聚一堂。所以今天每一位真的分享的都非常的好，但是呢，因为时间的关系，没有办法每一位为大家做分享。那我们下一周再见咯，谢谢。